我找到新的证据了。倒也是啊，这男人不喝多，我们哪有机会呀？嗯，那天晚上喝完酒之后，就剩下我和东东两个人。我把东东给哄回家了，直接我送他回酒店。他一上出租车之后，直接不省人事，就因为这个原因，我要扶他，口红不小心蹭到他衣服上了。 他女朋友米多多就以为我们两个人外骨长了，直接闹到了公司。这是非法监禁，我可以告你们的。手机，你聋了吗？手机给我。 我们也是公事公办。夏总监好。你们先出去吧。是的。这是非法监禁，我可以告你们的，知道吗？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帮白小曼做事的？夏总监。 您怕是有什么误会吧？我跟白小曼是大学同学，可是还没有熟到这种程度。是公司对你不好，还是我对你不够好啊？你为什么要把设计图给白小曼？这设计图是从程阳那边流出去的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我连 ID 都没有，怎么偷？昨天莫非竟然像傻子一样的过来质疑我？ 问我是不是把设计图纸给了你们还要？你说他无凭无据的，就这么过来，我自己去辱他了。宁宁，我给你解释，我错了，你给我个机会，我可以弥补他。你怎么弥补啊？公司因为你的行为损失了多少钱，造成了多大的负面影响，你知道吗？你要弥补。 恐怕你要赔到倾家荡产、老无所依。只要你能放过我，我就去公司免费上班都没关系的。只要你不把我交给警察，我怎么着都行。我告诉你，就算十个你给公司白打工，做到死也弥补不了。我真的错，夏总监，求求你了，我爸妈身体都不太好。 他们一直都在乡下，他们什么都不懂。只要你能够放过我，你让我做什么都行。真的，夏总监，我真的都是我一时糊涂，我就听白小曼的话。你先起来。我被他骗了，我不应该那么纵容公司损失的。我问你，要是公司跟海耀打官司，你会站出来指证白小曼吗？ 我一定会把公司把所有东西都追回来。你会告诉别人是白小曼抄袭了我们公司的作品。好，我知道了。夏总监，那他怎么办？让他先哭个够，然后去设计部收拾东西，再到人事部办离职手续。好。 宁轩，我想跟你聊一下沈佳熙的事儿。他的事还有什么需要说的？不是已经很清楚了吗？就算我们把他送进相关部门，也弥补不了之前的损失啊。雪玲，你还记得你跟我说什么了吗？我也知道你是一个爱惜人才的人，但是我们是不是要看看他的品行啊？他竟然做出了这么龌龊的事情。 给公司造成了这么大的损失，他就必须要承担这个责任。你也知道，沈佳熙他就是一个无名小卒，他的背后是海耀，实际得到利益的人是白小曼。我们为什么要拿沈佳熙开刀呢？我们现在要面对的是海耀，不是他。开除一个沈佳熙很容易，如果不揪出他背后的人。
这个隐患依然存在啊！你以为我会放了白小妈吗？只是现在我们要忙发布会的事情，等发布会结束了以后，我会慢慢的找她算账。所以说，之前你跟雪玲约定好的3天之约，看来当时很有自信啊。没有，那是赌气。 那你不怕他给你开掉啊？可是我更害怕的是，明知道有人被冤枉了，我还是选择沉默，随波逐流。我不愿意成为那样的人。我怎么感觉你这话里有话呢？没有啊。你是不是在变相说我呢？我要说你的话，我就会直说的。 能不能跟我讲讲，你是怎么找到证据的？嗯，因为设计图丢失的那天和陈阳喝多的那天是一天，而那天只有沈佳希跟他在一起。我当时就直接去问了沈佳希，可他矢口否认了。可我总觉得事情不太对劲，所以就让露珠偷偷的跟踪他。结果他真的和白小曼见面了。 别人聚餐的时候都是一小口一小口的喝着，他可不，他恨不得直接钻进酒缸里去。但也是哈，这男人不喝多，我们哪有机会呀？嗯，那天晚上喝完酒之后，就剩下我和东东两个人。所以，你打算怎么处理他？怎么了？就是。 佳希他是我很多年的朋友，其实他本质是不坏的，只是因为一些原因走上了邪路，所以你可不可以再给他一次机会呀？你啊，你就是心太软了。你知不知道规矩？他是看得见的，但人心是看不见的。我们做企业，我每一天遇到100件事情，我都要处理。 每个人有不同的做法，有的时候甚至我觉得他们是有做法很奇怪，我不知道他心里怎么想的。但是唯一能制约的是什么呢？是规矩，还有公司制度。要不然你说这个社会当中，我们要法律做什么呢？佳希。 为什么这样做？为什么？你不清楚。自从进了明远之后，我发现我们俩的关系越来越疏远了。我不知道我自己到底做了什么，让你处处的针对我。一进明远，凭什么你就可以直接成为程燕的助手，而我还只能做一个默默无闻的小兵？ 没有任何一个人重视我，我做的也不比别人少，所以我投靠白小曼不仅仅只是因为钱。所以你从来都没有把我当朋友。朋友，看在你说我们是朋友的份上，我就再告诉你一个秘密。